好，今天我们来看一台福禄克15B 的腕表啊，也是一台饱经沧桑的呀，故障是不开机，具体呢不确定什么原因呢。我们把后盖拆开，上个电看看什么情况。好，主板我们拆开了啊，很干净啊。然后现在呢，我们来上个电，看看电流是个什么情况啊。开机，诶，有电流，会抖一下，然后并没有显示啊。会抖一下，然后电流会掉回去，但呢，也不是完全归零，是有一点点电流。诶，这个电流，诶，这是什么情况？没有显示啊。按钮呢也没有什么反应。但关机呢，可以看到它开机是有一点点的电流，关机呢会归零，再开机呢它会有一点大概是这个情况。好，那么我们来具体测量一下，看看是哪儿出了问题。哦，量了一圈呢，发现了个问题点啊，问题点是哪儿呢？我们先看一下啊，现在没开机，等一下啊，我们开个机。然后呢，供电呢是正常的啊，没问题。但是，然后背压电路呢也没有问题。那问题在哪儿呢？问题在这个显示驱动电路啊，电压在跳动。我们可以看到，可以看模拟条啊，模拟条更直观一点。可以看到电压一直在跳动啊，大概就这样。然后我这里找一台同样的机器，我们量同样一个地方，量这个地方。可以看到应该是稳定的4.1伏啊，应该是不会跳动的。但是呢，这个表呢，它这个芯片这块是在跳动的。这块呢是没有其他的什么特别的电路之类的东西啊，就是这儿啊。所以说呢，大概率呢是这个芯片坏了，我们也可能要来跟它更换一个芯片。好，就是芯片已经打磨干净了啊。那么接下来呢，我们开始来装新的芯片。好，芯片换完了啊，然后呢，我们来装起来，我们来测试一下。开机 ，OK，没问题啊。好，档位都切换正常，一圈哦。好，可以看到啊，进度没问题，99啊，好，那么这个表呢，应该就修复了啊。进度呢，我们就不测了，已经不知道测过多少次了啊。进度有问题的话呢，我也可以校准一下。那么接下来呢，我们就把这个外壳呢跟它清洗一下，因为实在是太脏了，看不下去了啊。好，经过清洗呢，完皮至少看起来干净多了啊。那么这个表呢就维修完毕了啊。那么本期视频呢就到这里了，感谢大家的支持，拜拜。